国民党籍新北市长朱立伦到行政院不当党产处理委员会委员杨伟忠新店老家致哀。朱立伦在签名簿上写永远的朋友，简单几个字却寓意深远。杨伟忠83岁母亲曾满云感性地说，感谢朱市长带来理解与安慰，给家属入心的温暖。曾满云近期不时在脸书 too 出老照片，展现思念儿子之情，让人不舍。杨伟忠追思纪念会22日上午9点30分在台北浸信会怀恩堂举行，目前正筹备中。国民党籍新北市长朱立伦到行政院不当党产处理委员会委员杨伟忠新店老家致哀。朱立伦在签名簿上写永远的朋友，简单几个字却寓意深远。翻摄自曾曼云脸书分享。国民党籍新北市长朱立伦到行政院不当党产处理委员会委员杨伟忠新店老家致哀。朱立伦在签名簿上写永远的朋友，简单几个字却寓意深远。翻摄自曾曼云脸书分享。